痴心妄想！来喂，有本事打我！打我！小梦，小梦，打我！我告诉你，就是个王八蛋！你就是龙川身边的一条狗！所以这第一杯酒，先敬2位美人吧。工作场合，我很少喝酒。今天只谈友情，不谈工作，什么工作都不谈。可惜酒精会腐蚀人的大脑，而大脑就是我的职业生命。当女人把职业当生命的时候，其实是一种悲哀。圣经上说，凡事都有定机，天下万物皆有定时，生有时，死有时，杀戮有时，医治有时。换作我们东方的语境，就是天地众生应该各自安其本分。玫瑰的本分就是点缀爱情，不是要长成什么参天大树，遮天蔽日。大佐的意思是，间谍是男人的角色，身为女性不该参与。大家都知道，当今各国培养了许多女间谍，有的以身体做诱饵窃取情报，有的才智过人，就像李上校，破解了连男人都无能为力的难题。不过无论如何，在我看来都太残酷了。像我这样一个纯粹的女性崇拜者、欣赏者，最不愿意看到的就是女人流血。可惜在这场战争中，所有人都在流血，不是在战场上，就是在谍战场上，不是在谍战场，就是在家庭里。男人的战争以死亡结束，女人的战争往往以死亡开始。如果大佐真的欣赏我，就请以对待战士的尊重来挑战我，而不是把我当成美丽的皮囊观赏。这么讲来，李上校今天是无论如何不肯喝这杯酒了。大佐，他不喝，我替他喝。
这红酒不得干杯，兴之所至，失礼了。美人尽兴，就是礼节。酒逢知己，白秘书，我们虽然不是美人，但也不妨东施效颦，给大佐助助兴。芥川龙之介先生20年前到中国来，写下了《中国游记》。他到了杭州，最先去看的就是剑湖女侠之墓。我个人对芥川先生充满了敬意。在他的《中国游记》当中多次提到很多处中国的地方，也能感觉得到芥川先生对中国也是充满了神往。我不可以再等一等了。啊，说是一等大佐定夺。实在是抱歉，有紧急公务需要处理。王处长，你一起来吧。吴志国招工的细节，你比我还要清楚。诸位不要拘束，稍后就会。三目之下，何求不得？这个王处长手段高啊！看来这回吴志国是真的招得干干净净的了。金处长，我看您是多虑了吧？小人得志，靠着日本人就想逞英雄，我看到哪天鬼子投降的时候，怎么偿命？说话小心。我说话就这样，不行啊！怎么回事？哎，没事没事，喝多了，把这收拾下。你坐下。小毛，真要劝劝你，我给你擦擦。当心祸从口出。我是闯出来的，不是说出来的。我心里没鬼，我不怕。进来人，打扫一下。来了。小孟，你现在身陷囚庄，顾会长都不能保你。小孟，别以为自己不是鬼就做不了鬼。我告诉你们，我从来就不相信来到这个鬼地方只是为了捉什么老鬼。哎呀，当心点，当心点！这扫把都撂到我身上了。对不起，对不起。干什么你这是？金处长，知道您心里头有邪火，你跟这种人发呀，多丢身份呐，金处长。这回囚庄捉鬼啊，不光把吴志国这个老鬼给捉了出来，把我心里的鬼也给捉了。张司令假公济私。等这次吴大队的案子一审完，他也得被查。我呢，我死无葬身之地了。张司令毁了，吴志国被抓了，这个时候，司令部就该您主管了。等真的有那么一天啊，金处长，哎不，金处长，金司令，看在咱们两番同生共死的份上，您能帮兄弟的。就帮兄弟一把。长官，您那牙签儿……你们说完了没有啊？龙川大佐还不回来，我就先告辞了。你赶快过去，他们在怀疑了，不能让他们就这么散了。
抱歉，龙潭大佐一时回不来，害我先回来招呼大家。我们什么人能放下？出去！哎，李上校，来，坐，别急呀，坐，他说一声的，还得扑到哪？给我王天香个面子，咱们把杯举起来，今天晚上不醉不归。来，给你个面子，你谁啊？你说你这从头到脚，哪有个人样啊？哎，小梦，别这么说话。哎，王处长，小梦有点喝多了啊，说酒话，别在意。我没喝多，我知道你们都怕他，我不怕，我顾小梦不怕你。王天香，就你心里那点小算盘，你别以为我不知道。靠什么日本人撑腰，搞什么球状捉鬼，你就以为你能把你那只臭手伸到我身上来是吗？做梦吧你！小梦，就算我们顾家当汉奸，我们卖的是船，不像你卖的是自己的命。金处长，你听听，醉话得当真。都说醉后吐真言嘛。顾上尉刚刚这番醉话，真是说到点子上。什么他妈身份地位，比表里的牌坊还他妈假！顾上尉为什么看不上我？顾船王为什么不让我进家门？不就是因为我没钱吗？我以为你什么都不是。就是因为没钱，因为没钱，连当汉奸都被大汉奸瞧不起。顾上尉，顾小梦，我王天星今天在这发个誓，我告诉你，不管是偷还是抢，卖命卖身卖祖宗，老子早晚有一天挣出万贯家财。我告诉你，到那天我再跟你算。一切都没事。王天香，我告诉你，蠢蛋！痴心妄想！打我，有本事打我，打我！小梦，小梦，打我！我告诉你，就是个王八蛋，你就是龙川身边的一条狗，连狗都不如。走，王天香，你个王八蛋！我告诉你，就你搞什么球状捉鬼！行了，赶紧把他扶上去。就因为这个，关了我5天禁闭，凭什么你算什么东西？王处长，玫瑰花香可带刺儿的。哈哈，我们都是男人，别往心里去。来，坐。坐。本来讨欢心，这下讨伤心了。玉姐，哎呀，你小心点。我没事儿，玉姐。你怎么醉成这样？王天香这个王八蛋，就是个王八蛋。好，王天香个王八蛋，他就是个王八蛋。我该死，我谢罪，我真的是被那个顾小梦给气糊涂，她太能胡搅蛮缠了，我才没忍住。谢罪，在我们国家里，谢罪打耳光可不行啊，是要自裁的。收起你那副虚伪的嘴脸，留到女人面前去用吧。老鳖今晚的试探分明已经彻底失败了，那4个人没有一个有任何异常的行动。也不是，大佐，金生火有问题。小心点，小心点，这扫把都撂到我身上了。
他怎么可能为这么点小事就跟个收泔水的生气呢？这不正常。金生火跟你同为处长，你可比他差远了。他那不是在骂收泔水的，是在骂你。从头到尾，金生火就没相信过吴志国真的招供了。当心祸从口出，别以为自己不是鬼就做不了鬼。我告诉你们，我从来就不相信来到这个鬼地方只是为了捉什么老鬼。他早就看透了今晚的安排，所以就算他是老鬼，他也绝不会跟老鳖接触。而那句痛骂，是在警告你王处长，别再跟他这个老军统耍花招了。大哥，白小年，这个白秘书那眼睛里都是长准星的，从来都是看人下菜碟儿。他怎么可能替一个杂工出头呢？他那是在跟金生火讲价钱。三目之下，何求不得？看来这个王处长手段是真高明。吴大队啊，估计是招得干干净净。张司令毁了，吴志国被抓了。这个时候，司令部就该您主管了。金司令，看在咱们两番同生共死的份上，您能帮兄弟的，就帮兄弟一把。他的意思是，裘庄所有的秘密都在他的肚子里。2次同生共死的经历，让金生火的短处也攥在他手里。威逼加利诱，他要跟金生火再次结盟。这个白秘书如果不是共产党，倒真是一个我想结识的人才。人才，啊，这帮王八蛋，有这种聪明才智，为什么不用在效忠皇军、反共剿匪上？依我说，这帮人比那些抗日分子还该杀。王处长，今晚你也没有表现出效忠皇军、反共复国啊！你心里很清楚，今天晚上最值得怀疑的，明明就是顾小梦。我是闯出来的，不是说出来的。我不是老鬼，我不怕。搞什么裘庄捉鬼，还有关了5天禁闭。他数次提到了老鬼，怎么不可能？就像是给老鳖发出的警报，他已经遭到了怀疑，请求组织和他的同志来援救他。大佐，我觉得还是不太可能。大佐，今天晚上顾小梦是真醉了，我在边上数着呢。那么大的高脚杯，一口饭都没吃，连着干了好几杯，看我这眼神都散了。你谁啊？这一屋子的都怕你，我不怕，我顾小梦不怕你。女人是真醉还是假醉，我一眼就看得出来了。您必须得相信我。你看啊，如果顾小梦真的是老鬼的话，那他肯定知道吴志国不会招供啊，吴志国也没什么可招的，对不对？今天的晚宴就是一场试探，对吧？那他也不可能把自己灌醉，然后胡言乱语的骂骂咧咧，说不过去吧？大佐，如果老鬼真的是在女人之间的话，没喝酒的那个最有嫌疑，他得保持自己绝对清醒的。可惜酒精会腐蚀人的大脑，而大脑就是我的职业生命。而今天晚上的李宁玉，方子，大佐，您说什么？啊，没什么。那你认为
李宁玉有什么可疑的地方吗？没什么可疑的，那才最可疑。我真的不希望这个女人就是老鬼。接头没有成功，不是发现了龙川的诡计，而是我主动终止了接头的试探。长官，您那牙签儿，你们收够了没有？龙川大佐还不回来，我就先告辞。不知道我这个微弱的暗号能不能提醒妹妹，他们的统治已经叛变。我不会认错。德国 Pelican T111钢笔的专用墨水，大概整个杭州也只有哥哥手中那支钢笔用这个墨水。没有字迹，没有身份，没有指纹，这就是一个叛徒的代价。显然，这是一个示警的信号。前来接头的老鳖叛变了。我相信青灯作为间谍的专业素养，绝不会看错一个叛徒。以老鳖的业务级别，不可能洞悉到我的存在。此时此刻，我仍然是安全的。但时间不多了，必须要采取有效的行动，向组织示警。这世上哪有钢筋铁骨的人？就算是钢，火也烧得慌。接着打。是。是日本人把咱中国人都看透了。原先我还有几分明天能出去的指望，可现在我敢断定，吴志国肯定还没着火，这老鬼呀，还没着落呢。靠着日本人就想逞英雄，我看等哪天鬼子投降的时候，他能拿什么偿命？他是假冒的，他找我就是为了追查球庄宝藏。吴景国，吴景国也知道他在球庄搞的鬼。不要忘记，侯爵大人给你的期限原本是7天，除了要抓到老鬼，你还有更重要的任务。这一次不是1/43，而是100%。赢得漂亮。告诉王天祥可以结束了。是。这一大早的，王处长就来了。正是一大早才特地跑过来看一眼。顾上尉，你的宿醉醒了没有？这酒当然是醒了，人也可以走了。昨天晚饭前，您口口声声说今天送我们打道回府，今天这么早来，不会是告诉我们这话不算数吧？不是不算数，是有一点小小的变故。顾上尉，你只说对了一半。既然大家都在，那我就不用一处一处的跑了。是这样啊，大佐一早让我过去，告诉我，
既然吴志国已经招供，诸位身上的嫌疑都已经洗清了，理应重获自由。不过呢，吴志国还昏迷未醒，有口供没话押，按照特务机关的程序要求，还不能放各位出去。不过大佐还说了，程序不能替代人性，所以虽然诸位不能真的回家，但是可以轮次外出1天，看看家人，换洗换洗。等到特务机关的程序一走完，咱们就彻底结案。诸位看，这样行吗？懂王处长的意思了，合着这老鬼的罪名还没有最后砸实，咱们所有人还都不能排除嫌疑，只能放风，不能出狱，是吧？白秘书，这话太重了，真的是程序未完，程序未完。王处长都说到这份上了，你还想让他怎么样？啊？让你出去放风，你就听话啊？你现在是孑然一身，无牵挂，而我呢，这家里还有个大小姐需要照顾，还有这位大小姐，这位女士，也该回家梳洗梳洗，不是？啊？无所谓，我已经是无家可归了。吴志国的供词1天不公布，我1天都不会出去。李上校，你这是何苦呢？很简单，我的假丈夫曾经是中统特务，我的档案造假了，吴志国被查出是中共内奸，他可是传闻中我的情人。虽然我不是老鬼，但按照内部纪律，我不但不能再担任情报科科长的职务，而且还要接受内部严格的审查。如果吴志国的供词中再有通过我取得情报的内容，大概我还得坐牢。所以吴志国的案子1天不了结，我1天还是嫌犯，没有资格出去。哦，我总算是听明白李上校的话了。您应该知道，你李宁玉不在司令部1个星期，那等待破译的密电恐怕早就堆上天了吧？鸡鸣寺1天2个电话来要人，可大佐光放人还不行，只要1天不给李上校你一个清白，你一定会庸才自重，绝不重新开始工作，对吗？不是庸才自重，而是自绝避嫌。这避嫌比命还重要。我的名誉当然比性命更重要。既然话都说到这份上了，王处长，也请你帮我一个忙吧。顾上尉，请说。请给我父亲打个电话，就说我今天要回家，让他亲自过来接我。这个怎么？李科长要他的名誉，我要我的面子。这不明不白的被抓到裘庄待了这么多天，我没让鸡鸣寺的车过来接我，已经是在给你们大佐面子了。王处长，你不是一直想见顾传旺吗？多好的机会，别这么为难了。金处长，那行，那我就试试。既然只有李上校不愿外出，那各位排出个次序吧，1天只能出去1个人。两位男士，我先出去，可以吗？没问题 ，Lady first。您好，这里是顾宅。赵女士对吧？我是剿总司令部特务处处长王天香，前几天拜访过顾会长，能请顾会长来听个电话吗？啊，王处长，真抱歉，会长他现在在上海。他不在啊。是这样的，这个电话是顾上尉托我打的，裘庄的任务呢基本就要结束了。今天，对，就是今天，顾上尉可以回家暂坐休息。不过他说了，必须要顾会长亲自来接他。
王处长，会长他明天才能从上海回来呢。您看您能不能转告小姐，让她再多等一天，或者由我去裘庄把她给接回来。哦，知道了，打扰，谢谢啊。看来顾明章是真的不在杭州，要不然女儿打电话，他怎么都会过来。先生，小孟让您亲自去把她接回来，就在今天。啊，水漫金山，结果倒是空山不见人。我方唱罢你登场，这一回该轮到龙川肥原放虎归山了。这个顾明章，是真不把顾小梦进裘庄当回事儿了。也对，正说明这父女俩心里一点鬼都没有。其他人的反应呢？其他人，白小年还是不阴不阳，连讽带刺。不过看那个样子，还是想出去。最气人的就是李宁玉了，他非要大佐您公布吴志国的供状，帮他恢复名誉，要不然绝不走出裘庄。最积极的反倒是金生火，他说要早一天出去，好照顾女儿。李宁玉不愿意离开裘庄，应该是真的。他和吴志国的关系吧，搞得在司令部得罪了好多人。吴志国一倒，他在司令部根本就站不住脚，所以他还真需要大佐您帮他恢复这份名誉。金生火嘛，我觉得啊，他应该是知道大佐您查出张司令徇私舞弊，觉得这是个机会，所以着急出去，想要钻营观帽的。我最想不通的是白小年，为什么？白小年这回是把张司令给卖了，张祖荫能放过他吗？他再裘庄一天就安全一天，为什么急着出去？哎，那就随他们吧，想出去的就出去，愿留下的就留下来吧。什么？我爸不在杭州？你有没有跟他说是我让他过来接我的？千真万确呀！我亲自打电话到府上，接电话的是密司赵，说顾会长去上海了，明天才能回来，让您等等，要不明天回去，要不然我送您。那倒不必了，我们家的地毯是周部长夫人送的，不怕踩，就怕脏。哎，顾省委，今天会长的香车宝马会来接你，那你还出去吗？不走了，没人接就不走了，我留下来陪玉姐。那既然二位女士都不走，那今儿我就先出去疯疯，没意见吧？没意见。来，收拾东西了。白秘书，出了这裘庄，没人捉鬼。可是，注意跟在你身后的那条狗啊！我不怕鬼，我也不怕狗，我只怕穷。都说这裘庄闹鬼，我看是裘庄造鬼。金处长，我最讨厌你。
条街右拐就是我家。停，就在这停下。白秘书，这儿离你家可还远着呢。我那个家还能回得去吗？明天下午1点半还到这儿来接我。林家，哎，看一下老板，给我来点吧。不用找了。哎，谢老板，慢走啊。林家。老韩被捕，组织已经统一，由我派你直接联系老鬼。时间不多了，明晚之前必须完成接头。为了捕捉到这个声音，在全市每天几百上千个电话的众口万声中捕风捉影，这是大海捞针。可是蓬山路远，只有此途。我操你这个儿子，你快讲点吧！太太说了，那只钻现在只要3个条子了。宝贝儿，千万不要让我空等嘛，求你了。我妈妈说了，这周想让你来我们家吃饭。你别以为我不知道。你这个儿子，我的养家都不留给你。爸爸，我真的都很重要。已经监听了整整1天，这个声音再也没有出现过。可奇怪的是，这个声音我好像似曾相识。难道是我曾经见过的人？那秋儿送了一车菜，不会是赃物吧？谢谢老板。潘先生，还是用电话。抱歉，没事。上次那家餐厅勉勉强强啊。阿寇啊，什么时候再来家碰表哥啊？宋老师，麻烦你了。徐子燕同学的问题，我已经跟校长详细汇报过了。抱歉，没事。哟，宋老师，这些的家园早就给您准备好了，就等您来拿了。谢谢。10几岁的小姑娘，我当然没有特别为难她的意思。既然你这样坚持，那好，下午3点在 DZR 咖啡馆谈吧。
杯咖啡。好的。先生，您的咖啡。谢谢。不客气。你好，欢迎光临。一杯黑咖啡。好的，请稍等。